宵美食到新山，金沙美食在哪方？这是一个全新的美食节目，全新的主持搭档，全新的综艺时段。是的，非常荣幸能够跟我们的最佳主持人主持哦。好说好说，能和最受欢迎女演员一起搭档才是真正的开心。但是我们有必要那么假吗？我们不是本来就已经很熟了吗？我以为还要 A 下。不用的 ，OK。我们今天到这里要做什么呢？对了，今天我们特地从新加坡拉队到新山，当然就是要吃新山的美食啦。说到美食，其实我有好多个朋友啊，每隔几个周末呢，都会开车进来买便宜的啦，吃好吃的啦，像是云吞面啊，什么阿阳饼啊，弄啊。那今天真的是来对地方了。那我们第一道菜是什么呢？是的，第一个地方我就要带你去，就是吃我们的一波河饭。一波河饭不是要在一波才吃得到吗？那巧柔你就错了，今天呢我就要带你去吃柔佛新山的道地一波河饭。哎，不说了，快点，来，走吧。现在外面下着倾盆大雨，但是呢我们还是到啦。那观众朋友们记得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家宝怡宝河粉和咖喱面。大雨绝对是浇不熄我们对吃的热忱，我们马上上菜吧。哇，那巧柔你看，你特地从新加坡来，不必要到怡宝就可以吃到道地的怡宝河粉。闻到这个味道我已经很饿了，而且这里有三道美食耶，嘉乐可以帮我介绍一下吗？没问题，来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清汤鸡丝河粉，然后这里呢就是我们的咖喱拉沙面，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干咖喱面。这里呢有辣的有不辣的，对我这种爱吃辣跟你这种不太敢吃辣的人来说呢，这里一定有一样会适合你哦。是的，所以呢先让我来尝尝这个清汤鸡丝河粉。 OK go， 兴奋耶。怎么样？ OK， 它这汤头哦非常鲜甜，然后你可以看到老板娘给的料非常够，虾、叉烧、鸡肉样样都有，而且呢更棒的是这个果条哦，它是烫的刚刚好的，完全不会粘在一起，然后呢你吃下去哦它是非常的滑嫩。它的面很爽口，不会软软的这样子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它的汤，这汤呢我喝下去的第一个感觉是哇，因为很浓很香很纯，咖喱味道很重。它会辣，但是它不呛，所以我觉得 Carol 你可以试试看。哦，真的吗？真的，不辣。好，我来了。我觉得不太敢吃辣的观众朋友，可以来这里尝试一下，我觉得你不会后悔，好吃，赞。当然不要忘记我们前面这一道啦，你刚说它是什么？干咖喱面。干咖喱面，可是它我看到它有汁哦，为什么叫干咖喱面呢？是的，巧人问这问题太好了，因为呢，其实我们老板娘本来这是干捞面，但是特别淋上这个咖喱汁。哦，其实在新加坡没有看到这种，因为通常都是干捞，可是没有汤汁的。我们先来试一下。真的吗？快点快点，拿一点面，一点鸡肉，它这里还有给鸡肉哦。是，试一下。怎么样？它鸡肉很嫩，很软，然后吃起来不会油腻，最怕就是有油腻的感觉，然后配上这个咖喱汁，哇，太棒，一级棒！你们真的一定要来试一下 ，OK？ 不要走宝了。各位观众，不要以为我身旁这位是特别来宾，他就是我们 TCP 的演员 Bell， 他今天素颜 OK 来这里吃东西，刚好被我们抓到，这样子都给我们抓到嘞。为什么你会特别喜欢来这里吃东西呢？其实我还蛮常来这里吃东西，怎么知道会遇见你们？就被我们抓到了，对吗？对。你最喜欢吃的是他哪一道菜？其实我最喜欢吃的是它的清汤怡宝河粉，因为怡宝离这里很远嘛，然后刚好新山又有一间，我就过来这里吃了，因为它的汤呢真的跟怡宝的一模一样，好饱哦。嘉乐，谢谢你带我来吃那么好吃的怡宝美食，我回去新加坡呢一定会跟我朋友说，让他们多多来这里捧场。是的，巧柔不客气，今天特地带你来新山就当然要带你去吃美食啦。太客气了你。那我们下一集要去吃什么呢？下一集呢我们就要带你去吃おいしい美食。おいしい日本餐です。太聪明了你，下一集呢就要带你去一家叫做 Meshoteriyaki 的日本餐馆。那我们下一期见咯，拜拜。